这个是某乡村的大礼包，我现在已经用手把它牌子给遮起来了。里边一共有4袋，先尝尝这袋吧。这一袋叫驴打滚儿。这辈子没怕过什么东西。我吃的这一块是红豆夹心的，这个挺好吃的，但是我只能说我介于爱和不爱之间。这一袋是羊肝味的羊羹糕，羊肝味儿，我第一次听说羊肝味儿啊。这难道不是红糖味吗？跟羊肝好像没什么关系啊。这是有什么典故和渊源吗？对不起哦，知识盲区了。咱们知道的小伙伴可以告诉我一下。抱歉。这一袋又是什么呀？茯苓夹饼，我拿的这个是梨子味的，试试看啊。这个就是一个糖精味很重的一个软糖，外面加2个煎饼，我也不知道它和茯苓有什么关系，我实在是太不爱了，抱歉。最后这个是豌豆黄糕，我想我应该能爱，因为我挺喜欢吃豌豆的。吃一下子啊，我只能吃到甜味儿，其他什么味儿也长不出来。是我病了吗？我本人不是很乐意吃特别甜的东西，所以这4个如果非得爱一个的话，我还是爱这个驴打滚吧。这3个，你们谁愿意爱谁爱，可以吗？